大家好，我现在是在 Grab 上，现在前往公司，也是我可能这一年最后一次去公司了。因为4月18号我们接到通知，就是我们失业了，因为受到疫情的影响。怎么想呢？从来没有感觉失业离自己那么近。去年7月22号来到大马，然后正式入职，到今年原本是签一年的合约，到7月份的，但没想到因为疫情，我们早早就失业了。那大家也不用担心了，就大马政府包括我们的公司都非常的人性化，会补偿我们3个月的工资，直到我们7月份离职。所以说，剩下的3个月呢，我可能就是要在家里，作为一名全职的食品输出者，对。可能人都是要逼出来的吧。今天也是五味杂陈啊，心情就是，毕竟在那里留下了几乎一年的时间，有很多忘不了的人、忘不了的事，更忘不了那个地方发生的那些故事。这都是我青春中最美好的回忆吧。对，毕竟马来西亚，我们大部分的时间是贡献给了这个公司，那这个公司的话也特别的照顾我们这些从中国来的同事，包括过节啊、国庆节呀、送礼物啊，然后买雪糕、买椰子等等等等，都让我们感受到了无比的温暖，就有家的一种归属感，让我们没有那种很陌生的感觉。所以说也感谢公司，也感谢公司能给我们3个月的补偿。我也相信就是大马疫情能快一点过去，毕竟我们都无法左右疫情所带来的经济危机，就是对经济的这种影响。我希望大家都能挺过这个时间，好好的就是沉淀自己。对，我也最后一次走这条路，真的这条路伴随了我们很久很久。给大家看一下窗外吧。大家好，那我现在的话就已经到我们公司了，最后一次来公司，我要好好看看这里，真的，在这里伴随了承载了我一年的回忆。那刚才那位司机的话，他听力不太好，但是他特别特别的热情，他对生活特别特别乐观，从他的肢体语言上我能感觉出来。所以说，我觉得我被他的这种乐观正能量所打动了。我们每一个人都要像这样，就是更乐观、更豁达，哪怕是在现在疫情这么严重的情况下失业了。我相信跟我一样有同样遭遇的，应该也是占一部分人的。所以说，大家一定要振作起来。那挺过疫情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迎接更好的一天了。让我带大家看看我们的公司。碰见同事，那我们可能可以说话了，不老了。一岁半，还没想干了，跟你说再见。你们都还完了？还完了。后会有期了，拜拜。谢谢。我现在过了安检了，刚才在门口看到一些小伙伴已经把电脑还了，我还完电脑都能跟他们说会话了。最后一次来公司，感慨挺多的。我先缓一下我的电脑，我先进一下公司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图。那我现在的话就坐在了我平时喜欢坐的休息区，这是我们公司的外景。其实今年的变化真的是蛮多的，怎么讲呢？就是说，受这次疫情的影响，从来没有想到2020年是这个样子的。原本今年我打算要去很多地方要玩的，比如说热浪岛啊、东马呀、然后新加坡呀、泰国，对，都打算在2020年7月份以前去的。但真的没有想到这次疫情会影响到现在这个地步，连工作都没有了。好就好在我们的工资还会连续发3个月了，发3个月到7月份，7月份正好是我一年合同到期，那到时候我就该回国了。但是还是没有办法出门。我想这个病毒它是害怕热的，现在马来西亚越来越热，
因为进入四月份了，所以说我希望这个疫情能快一点的控制在马来西亚，至少在马来西亚又可以去拥抱自然啊，跟小朋友小伙伴们一起去玩。真的有太多的不舍在这里，有一年啊，一年在这里，没想到时间过得这么快。总之山是山中了，我会把我这些小伙伴们拍下来，然后记录在我的生活里，让我未来呢不留遗憾，还能再次看到他们在我的视频里出现过，我觉得这就值。第二个呢，我们现在已经到机场了，然后我们有三个同行人，就是一号，这有个沉默寡言的人在玩手机，这个吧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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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勇敢的Thank you.